梦到自己会飞。人类不能飞行，于是制造了飞机、滑翔伞等工具。但是在梦中，人们可以随心所欲地飞翔。梦到自己会飞是一种对自由、快乐的向往，或是一次自我的心理放松。但经常梦到自己会飞可不是什么好事儿，这说明梦者正在逃避现实，进入幻想。梦到自己会飞但有些困难，表示现在体力充沛，但是现实里梦者对周围环境缺乏一定的控制能力。求职者梦见自己会飞，于是求职运势较为明朗，不达目的不罢休的姿态往往能打动招聘方，但切记不可给对方留下太过强势的感觉。年轻男子梦到自己会飞，预示脚步容易受伤，要注意预防。学生梦见自己会飞，预示着考试顺利，会获得成功，但现实中仍需脚踏实地。